伫电视看到一出旧电影，叫做《青青河畔草》，是咧讲囡仔的恋爱故事，阁有美丽的田园景致，互我常常去想着故乡的光景，甲囡仔时代迄段毋知要安怎讲起的感情。临时临要，倒去拆一张落难的火车单，转去故乡超找我的囡仔时，搬园林客运到阮庄外的街仔，倒买的补习点啊，伫车牌仔边买一个裤仔底，甲2块煎粿，哪行哪食，感觉无囡仔时遐好食。裤仔底煞无掺蚵仔，干焦韭菜尔。会记得过水枪，为大轮阁行10百步，倒有一个碰布寮仔。出水口的铁管真大孔，抽出来的水大港白涩涩。热人为学校要转去厝里食到，走甲规身躯干，到遮倒真欢喜。先好水洗面洗颔滚，才阁啉几喙啊挤喙焦，清凉的水透心鼻。这时我行到遮。饲料食甲真爽，碰布料仔还伫咧，毋过无咧抽水，也倒免啉啊。料仔边的田无咧补，改做种葡萄的园，当然倒免泼水。这2年，工业局改变组织，变做公司，葡萄用进口的，废止种植的契约，葡萄嘛废啊，规片园客离园。这款吉酒的葡萄，自做囡仔时代。阮兜厝后倒种2丛，青葡萄到尾色倒反黄，日头光烧着会通光，食起来真甜。我问阿爸讲，这款葡萄是啥物种？伊讲是五女莲。我记因毋知意思，一直到会晓我英语甲日语了后，才知影是古段的日语发音，应该是古鲁段。工业局大量客做，改名做金香葡萄。嘛有真芳的意思。顺碰布寮仔到阮庄里，规路拢是废墟的园仔，好着遐的鸭仔、鸟仔自由飞伫枝叶的空芳。路面空打马甲，找无早时牛车狗的痕迹。车甘蔗的赤牛仔挂的玲珑仔，还伫我记忆内底响。阮上兴对牛车后壁行。驶牛车的知影阮囡仔的心情，拢会点无看见，甘蔗互阮偷抽去食。有一摆，客人囡仔阿片的大心肝，家人闹规把，载甘蔗的落来加码，了后抽一支互伊，剩的囥转去。若有回头空车，阮会爬起哩坐，规定囡仔放互牛拖。水墙边迄座桥，要起的路真夹。车若载伤重，倒真出力才扛会起。有的牛伫内煞闪驶，骑顶牛屎特别济。这甲台湾有真济所在，拢叫做牛屎行。阮若看到载重的牛车要爬行，拢会自动去斗刹，甲牛斗战一个力。在早买一庄，都会看到拢是汽笛仔。即庄的4颗链灯拢是汽笛仔，甲庄头包啊夹伫中央。台湾有即款的庄，就叫做笛位仔。即庄嘛是。汽笛仔有真济利用。早时，稻厝较粗的笛仔来起厝，就是竹公仔厝。汽笛笋煮汤免染味素，就真甜。散食的年代，欠肉料油粗，较用的暗暝仔时。阮阿叔会用水仔倒外尖的粗圆线材，制作一支蜡钻，用电土的麻底里笑路，专工去顶拿蜡鸟鼠。鸟鼠目睭互麻底里笑着，煞工去，蜡钻倒落落，真准。即手功夫应该是爸母留落来的。厝里的查某会早倒烧水传咧等，甲鸟鼠剥皮，刣洗好势，落鼎免半点钟倒熟。肉真鲜甜，听讲食鸟鼠仔肉袂使阁食梨仔，若无会大红规。无人试过，毋过阮无犹豫过。软过试得拿，路仔到遮分相车，一条烟沟墘细庄外，对墙仔补过，沟仔底蜡仔真厚。
挂一卡东讲啊，凊彩蒙一困倒伫边。若气温较好，阁会捡着河流，也是啉着土沙。另外一条是入庄内的路，沿路有凤凰树，长开的时，比火较炎的红，会互人心肝烧热。乌喙笔仔甲乌手敢是共条仔内的结拜兄弟，定定会斗阵耍，下场乌手甲家酒。我较爱椅仔，尾溜袂输是用加刀剪的，开车的线条真直。欧洲有的国家甲美国有的正式的场合爱穿椅尾服，我感觉椅仔是穿插真绅士的鸟仔。便若要暗时，因会伫厝前泥钱骹吼叫，甲一无黄国鸡飞相肉。毋过即马规庄试得啊无几无，为要厝笋仔专工种的麻得，颠倒有较济。伊也敢若足久都罕得来飞地啊。剩一寡无路无厝的赤鸟仔，守伫电火线顶，看即出农村变迁的戏文。狗仔一冬罕得有几日有水，若有嘛若起时啊，袂输是土地流出来的目屎。阮兜嘛翻做庄仔厝啊，后面的狗仔犹阁伫咧，水真臭。厝起黄田翕相，即马嘛咧种杂草，竿针仔长甲，竿网花白白。旧互能翻掉，连迄丛可能仔嘛早倒错去。可能卡，我囡仔时代的记忆，互红门头空条条，无地找起。原早阮兜厝后准狗仔的另外迄边，是一户有像位仔的新厝人的厝体，因兜无咧甲庄内人来去。自古起，即庄倒拢是做事人，罕得有人受教育。听阿爸讲。阮查甫祖捌做汉文先的，伫庄里开暗学仔，教人捌汉字，有时也会讲古。毋过，阮阿公倒无爱学字，煞转去。所以阿爸讲我写小说的天分，是种着阿祖的。迄户人是阮庄的新书家庭，顶一代倒捌字，做过镇民代表。有2个后生伫美国读册，读煞留伫遐。无阁转来，因迄个上细的查某囝，读国校甲我同年的，伊穿插气质，甲阮一般的庄卡囡仔无共，哪公主咧？伫学校内，老师特别较俗伊，同学嘛欣赏伊。阮升到3年的时，学校阁订编班，我煞甲伊共一班。老师排座位的时，因为我是读头名的。当然坐第一排，迄个查某囡仔进前伫别班的成绩，听讲才普普啊尔。毋过老师疼伊，叫伊甲我坐做伙。我自细汉就无共年岁的查某囡仔伴，袂晓甲查某囡仔直接，所以毋敢甲伊讲话，连要看伊都毋敢，干打趁伊无注意，用目尾去甲头扫。我永远会记得伊开喙甲我讲的头一句话：“请你莫摇椅啊！”我想要回失咧，毋过话甘伫喙呢，讲袂清楚。其实我毋是挑工要摇椅啊，我是为着伊甲我坐做伙，欢喜甲皮皮喘。阁因为阮的椅啊连做伙，伊的椅啊才会缀咧振动。3年的加真接考试。逐礼拜的周考，逐月的月考，逐学期2摆的期考，期中考甲期尾考，我共款保持第一名。第一名老师有发赏，是一本练习簿，顶头放一个奖字，所以我簿仔拢免买。迄阵一本簿仔甲一支有包皮的铅笔，拢是5角。有一摆，迄个查某囡仔讲伊铅笔伤济。要用笔甲我换簿仔，拄好我一支笔拢写甲枕头仔，强要认袂牢。有时要写铅笔，铅笔伤短，煞写着枕头尾。自安尼，我就甲伊换。过2天，礼拜日要暗仔时，我去饲牛转来，趁天还未照暗，伫门口埕尾写字。迄年，阮还无牵电火。暗时拢是点番仔油火读册，
过一时啊，阿爸为外口入来，举一支扫细金仔，叫我归落，就甲我说，自生2年的起，我再来毋捌无考到第1名。阿爸骂我，即届哪会退步？我煞啥无？明明我都共款是考头名啊！阿爸哪会冤枉我？互阿爸说啥个了后，伊才讲，伫土地公庙仔前的大青树骹，甲一阵庄内人开讲。隔壁厝摕的主人伫遐颠报，甲人讲，我会拢保持第1名，是因查某囝无甲我共班，即摆无共啊。因查某囝考第1名，老师赏伊一本簿仔，顶头挡一字奖，伊毋甘互查某囝摕去写字用，专工用蜡纸封起来做纪念。阿爸讲，一班袂有2个第1名，别人有簿仔做证明，我的确是2名。我甲新烟笔举互阿爸看，甲代志讲出来，阿爸才知影我受委屈，歹势，互我一角银，表示代志决定打去。我无为着安尼倒去迄个水查某囡仔，一角银会当买5张卫生纸，搁来的卫生纸检查，我就免搁试过甲人借来互先生验。下礼拜考试了，我当然嘛搁摕着头名赏的簿仔，迄个查某囡仔搁要甲我用烟笔换，我想着互人说啥的扫细金仔，毋肯甲伊换，我也惊伊变面，无爱搁甲我讲话，毋敢甲伊骗因老爸的代志出破。简单讲，我算袂好。尾啊，伊讲，我若甲伊换，上课的时，我会使偷牵伊的手，安尼我免讲嘛投降。当咧寒人的时，我无够衫通穿，手冷吱吱，毋知是查某囡仔的手生本就较小，也是伊穿太空衣。我甲伊的手牵咧有够好。我希望学校的小师仔袂记伫摇下课前啊。迄天咱人是3月14，拜六读一补尔。要放学的时，迄个查某囡仔拄一张纸条仔互我，讲要请我下昏去因兜。我转去厝，毋敢甲阿爸讲，找阮姨仔讲，同学要请我去因兜食暗。迄是我头摆互人邀请去做人客。阿姨专工改一领阿爸较无破的长裤，用裁缝车仔舞一补搭搭。我无批大。伊也搁添一条布带仔互我下，我穿要是伤看，毋过伊也真满意。我对后壁沟厝一块房仔过去迄个厝梯，墙围仔内底搁有种花种草，我袂赴看水。树顶的芭仔真大粒，黄仔无人挽，也有莲雾甲油仔。好寄人的厝要是无共，迄阵规庄干打即口就是遐厝。剩的拢是竹公仔厝砍草做厝顶，若风台来，就爱用石头仔地咧，才袂厝外互风掀去。我看因厝内底电火光拍拍，奇怪，阮规庄都还无电火条，因哪有电火？查某囡仔出来接我，先带我去厝边凉亭仔骹坐，教我一寡话，叫我袂使闹开。到迄时，我才知影迄天是伊的生日。因老爸甲伊仔，伊是叫爸爸甲妈妈，因交代伊请较侪同学去因兜食生日桌。伊惊同学讲出伊无考过第1名的代志，毋敢请因来。毋过无请一个仔来嘛讲袂得过，才拜托我甲伊斗暗藏。因爸母真欢迎我，规道拢是我罕伫食过的青草。阿伯一直咧操蛋讲，我互因查某囝入过，请我毋通怪伊，尽量食，算安慰我。查某囡仔倒屎奶，叫爸爸莫阁讲这。阿伯煞落阁学老查某囝遮尔细汉，都知顾谦，甲别人留面子。伊阁讲，顶学期若有摕赏的簿仔转来，伊就赏10箍，也赏100外箍啊。因妈妈讲。伊真乖，拢俭起来，
要拜托伫日本的阿姨替伊买乌奶肉转来。迄个查某囡仔有100外箍，我听一个强买分去。食饱，阿姆搁包鸡腿甲一块山珍肉，要互我早转去。查某囡仔举一支缅甸土的光，搁无生麻底里的，细细支仔真水，讲是手电仔的。因因兜墙围仔边的田花仔路陪我行。星真光，那天顶有真侪支手电仔，毋过离伤远，笑袂到涂骹。暗头仔水鸡大细只好，老仔声较沉，哪走低音，吞仔是中音，心仔写幼幼，就是观音。因伫暗面蒙的田里奏乐牵曲，田花仔路细条，查某囡仔行跋倒，伸手互我牵，搁愈行愈晚。我想要甲伊行较晚，讲毋敢，尽量闪行田花边，煞跋落田底，伊对我摔落。我的衫裤拢湿，加在伊跋伫我身躯顶，无目着水。新改好的长裤湿，无要紧，伊拍伫我身躯的气味，规个月拢无退。读4年的时，因规家都拢煞去美国，拄开学迄天，老师宣布即个消息，我心肝头七彩，然后更甜甜，无张无弛，目屎连落来。拍开铅笔盒仔，规只剩一块仔囝的铅笔，用破仔纸包起来。我无要搁用，转去厝，就用铅片壳仔缀咧，甲一张写伊的名，甲生日的纸条仔放做伙，封好密，加台点互铃仔边迄丛箍铃仔骹，互即个秘密伫遐不远生炭。是啦，旧历3月14迄天，我一世人无可能袂记得，毋是青青河畔草迄出亲像囡仔扮家伙仔的恋情，迄天嘛是我的生日，阮两个拄拄好是共年共月共日生的。即件代志是迄天我转去了后，伊也撒半碗面线咧等我，讲自来是大人生日食肉，囡仔生日食拍。我穿长裤哪心思，搁互人请去坐桌，算大人啊。头家甲我讲我的旧历生日，无肉面线嘛会使。我甲肉摕互阿姨，讲要包互小弟小妹食的。阿姨紧去烧香感谢佛祖，讲伊较早捌下愿，等我做生日一定要有肉。拄地烦恼，真实都有啊。我搁去砖头踅一步，踅对准沟仔的迄边过，土地公庙仔甲迄落有香灰仔的厝体拢无去啊。原本的所在起一间大庙，香火真旺。庙前迄丛大青树原在，干焦老甲喙鬚愈来愈长。